猫为什么爱打呼？其他大型猫科动物也会呼噜呼噜吗？和睡觉打鼾的呼噜完全是两码事儿。猫咪的呼噜声其实是一个来自大脑的重复神经信号，这个信号会让猫咪的喉部以25到150赫兹的频率振动，这时候猫咪声带分离，呼气吸气间就会发出呼噜呼噜的声音。这是源于小猫刚出生时在喝奶的时候会用这种声音来回应母亲，表示满足。成年后的猫也延续了这个习惯，当它们被抚摸、亲近或者感到舒服时，就会发出呼噜声。如果你看到猫咪闭着眼睛在打呼噜，也千万别以为它是真睡了，这是在闭眼享受。如果真打起呼噜来，是这个效果。除了表达舒适，猫咪的呼噜还是疗伤秘籍。这种25到150赫兹的振动频率，正好有利于提高骨密度，帮助受伤后恢复。所以在紧张或者受伤时，它们也会发出呼噜声来自我安抚。那问题是不是来了？怎么判断它到底是在紧张还是在舒服呢？很简单，轻抚猫头，看它是蹭你还是挠你。现在回到开头的问题，大型猫科动物也会呼噜呼噜吗？确实会，这点主要取决于它们的舌骨是否僵化。最后一起鉴赏一下各种猫科动物的呼噜声吧，记得告诉我你最喜欢哪个。